我是京城里公认的第一丑女，丑到连乞丐都不愿多看我一眼。嫡姐却有着惊世容颜，被誉为天下第一美人。平日里，哪怕我只是露出一双眼睛，都会被路人扔烂菜叶子。父亲更是嫌我丢人，令我终日戴着厚重的面纱做嫡姐的洗脚婢，直到嫡姐看不上瞎眼王爷，逼我替嫁过去。新婚夜，洞房花烛，那传说中的瞎了眼的王爷挑开了我的盖头，原本无神的眼珠猛地晃动了一下，紧接着他像是受了什么惊吓，转过身剧烈咳嗽。我没料想连瞎子都会被我丑到，顿时心如死灰，慌忙跪地磕头。对不起王爷，是我太丑了，连您都受不了。他背对着我，声音都在抖。你说你太丑了。大家好，我是凌韵公主，欢迎收听我讲的故事，感谢订阅我的频道。下面咱们正式开始。顾玉，这位传说中在大战里瞎了眼、瘸了腿的战神王爷，此刻正背对着我，像是要把肺都咳出来。我跪在地上，头都不敢抬。父亲说的对，我这种怪物就不该活着吓人。把面纱戴上，他声音有些哑，听不出喜怒。从今往后，没有我的命令，不准再摘下面纱。我手忙脚乱的去抓地上的面纱，因为太慌张，指甲划破了脸颊，但我顾不上疼。这面纱是我从6岁起就长在脸上的皮，只有戴上它，我才觉得自己像个人。遵命，王爷，我戴好了。他转过身，抬起头来，我哆嗦了一下，不敢不从，但我不敢看他，只能盯着他腰间那块墨色的玉佩。这就是明相送来的替嫁新娘。他嗤笑了一声，那笑声里带着某种我听不懂的情绪。也是嫡姐明珠，那是天上的月亮，京城第一美人。而我，明熙，是相府的一滩烂泥。若是他没瞎，恐怕早就把我一剑刺死了。如今他虽然看不见，但我身上的那股丑味大概已经熏到他了。对不起，我只能重复这句话。过来，他又开口了。我手脚并用，爬到他的轮椅边，一只手伸了过来。那手骨节分明，虎口处带着薄茧，不像是养尊处优的王爷，倒像是握惯了刀剑的。他的指尖触碰到了我的面纱，我浑身僵硬，呼吸都要停了。他要干什么？是要确认我到底有多丑吗？隔着粗糙的面纱，他的手指在我的脸颊轮廓上游走，很慢，从额头到眉骨再到下巴，那种触感让我起了一身的鸡皮疙瘩。父亲从来没摸过我的头，嫡姐只会用长指甲掐我的脸，这是第一次有人这么碰我，明相真是好大的胆子。他忽然收回手，语气变得极冷。我心里一凉，完了，他肯定摸出来了。父亲说我的骨相清奇古怪，摸起来都硌手。王爷息怒，求王爷不要怪罪父亲，是我不知廉耻，非要替姐姐嫁过来的。我重重的磕头，只想保全那个并不在乎我的家。头顶上方传来一声冷哼，去那边睡。他指了指不远处的软榻，没有本王的允许，不许靠近这张床半步。我如蒙大赦，连滚带爬的退到了软榻边。这一夜，我缩在角落里，听着窗外的风声，一夜未眠。而那位瞎眼王爷似乎也没睡，我能感觉到黑暗中有一股寒意一直朝我逼来，他是想杀了我吗？因为我太丑，脏了他的王府。天刚亮，我就爬起来了。这是在相府养成的习惯，若是起晚了，嫡姐的洗脚水就凉了，到时候免不了一顿打。这里不是相府，不需要我端洗脚水，但我也不敢闲着。我轻手轻脚的拿起扫帚，开始扫院子里的落叶。顾玉出来的时候，我正蹲在地上抠石缝里的青苔。你在干什么？轮椅的声音出现在身后，我吓得一屁股坐在地上。王爷，我在干活。顾玉挑了挑眉，他今日穿了一身玄色的长服，头发随意的竖着，虽然那双眼睛依旧没什么焦距，但那股子压迫感却丝毫未减。堂堂王妃蹲在地上抠泥巴，我脸上一热。我只会做这个，除了干粗活，我什么都不会。琴棋书画那是嫡姐学的，我这种丑八怪只配在后院刷马桶。顾玉没说话，他滑动轮椅，向我逼近了几分，推我去书房。我愣了一下，赶紧扔掉手里的枯枝，跑到轮椅后面。他的轮椅很沉，但我力气大，毕竟在相府劈了10年的柴。到了书房门口，门槛有点高，我深吸一口气，刚要发力把轮椅翘起来，慢着。顾玉忽然开口，怎么了王爷，你是没吃饭吗？手抖什么？我一愣，我没抖啊。去，把桌上的点心吃了。
他指了指书房外间桌上的一盘精致糕点。我咽了口唾沫，那可是桂花糕，我在相府只见过嫡姐喂狗的时候扔过2块。这是给王爷的，我不吃甜的，扔了也是喂狗。你吃了，喂狗也是。我在他心里大概和狗也没什么区别。我走过去，小心翼翼地拿起一块，入口即化，甜得我鼻子发酸。好吃吗？他的声音从身后传来。好吃，好吃就都吃了，吃不完不许进来。我狼吞虎咽地把一盘子桂花糕都塞进了嘴里，噎得直翻白眼。就在我拼命捶胸口的时候，一杯茶递到了我面前。顾玉不知何时已经把轮椅转了过来，手里端着茶杯，脸虽然偏向一边，但手却稳稳地停在我面前。喝，我受宠若惊，双手接过茶杯，一饮而尽。谢王爷。蠢货。他骂了一句，转身边走边说，明相府是没给你饭吃吗？饿死鬼投胎。我心里有些奇怪，这个瞎子王爷嘴巴毒是毒了点，但好像也没有传说中那么可怕。进了书房，他让我研墨。我没干过这种细致活，手劲大了，墨汁溅了出来，落在他那张如玉的脸上。完蛋了。我吓得腿一软。王爷，墨。他抬手在脸上抹了一下，指尖染黑了。明熙，他叫我的名字，声音低沉。你是敌国派来的刺客吧？专门来气死本王的？不是，我真的不是。我急得快哭了，伸手想去帮他擦，手伸到一半又缩了回来。我的手粗糙，会刮坏他的脸，他却忽然抓住了我的手腕。你躲什么？他把我的手拉过去，贴在他的脸上，擦干净。掌心下的皮肤温热细腻，和我的橘子皮手感天差地别。我颤抖着用袖子帮他擦拭墨迹，距离太近了，近到我能闻到他身上淡淡的沉香味道，近到我能看见他那长得过分的睫毛。他的眼睛虽然无神，但瞳仁很黑，像是一口深井。有那么一瞬间，我感觉那井底似乎有一团火在烧。他在看我。不可能，他是瞎子。看够了吗？他忽然开口，我像是被烫到一样缩回手。对不起。以后他慢条斯理地擦着手，在本王面前不用跪，也不用一直说对不起。为什么？我下意识地问。他嘴角翘起一个好看的弧度。因为本王眼瞎，看不见你的丑，留着你在身边还能辟邪。我在王府的日子竟然出奇的安稳，没有烂菜叶子，没有嫡姐的谩骂，也没有父亲嫌弃的眼神。顾玉虽然脾气怪，动不动就骂我蠢，但他从不许别人欺负我。那天我去后厨端药，刚走到回廊，就听见几个丫鬟在嚼舌根。那个丑八怪王妃天天戴着面纱，也不怕舞出蛆来。听说她新婚夜差点把王爷吓吐了，真是作孽。咱们王爷虽然瞎了，那也是人中龙凤，怎么娶了这么个玩意儿？我端着药碗的手紧了紧。早已习惯了，这些话我在相府听了10几年。我低着头想装作没听见走过去。站住！一声厉喝，把我定在了原地。顾玉不知何时出现在回廊尽头，那几个丫鬟吓得脸色惨白，齐刷刷跪了一地。王爷饶命！顾玉推着轮椅缓缓走过来，轮子碾过青石板的声音像是碾在人心上。刚才谁说的把头抬起来？没人敢动，既然不肯认，那就都发卖了吧，去最下等的窑子。他的语气很平淡，像是在说今天天气不错。丫鬟们开始疯狂磕头求饶，哭喊声震天。我有些不忍心，毕竟他们说的是实话。王爷，我刚一开口就被他打断，闭嘴。他虽是对我说话，脸却冲着那些丫鬟。本王的王妃也是你们这种下贱东西能议论的。她是丑是美，本王心里有数，再让本王听到半个字，拔了你们的舌头喂狗。丫鬟们被侍卫拖了下去，回廊里重新恢复了安静。我端着药站在那里，心里五味杂陈，还愣着干什么？药凉了，他没好气的催促。我走过去把药碗递给他，他喝了一口，皱眉，苦，良药苦口，我要吃蜜饯。我没带，去拿。我转身要跑，等等，他又叫住我，过来。我乖乖走回去。他伸出手捏住了我的下巴，这是他第2次碰我的脸，隔着面纱，他的手指微微用力，迫使我抬起头。记住，他的声音很低，语气却霸道。在这里，除了本王，没人能给你脸色看。你是本王明媒正娶的王妃，哪怕是丑的惊天动地，那也是本王的人，谁敢嫌你丑，本王就挖了谁的眼。我的心跳漏了一拍，明明是威胁的话，为什么听起来这么暖？我想，我可能是病了，
被怠慢久了，一点点好就让我不知所措。知道了，王爷。啪，他松开手，似乎很满意我的顺从，去拿蜜饯吧。对了，把你那个面纱换换，脏死了。我摸了摸脸上的面纱，有些窘迫，这是我唯一的一块面纱，我没有别的了。顾玉沉默了一瞬，老管家像个鬼影一样冒了出来，去库房把西域进贡的那批雪蚕丝拿来，给王妃做面纱。管家愣了一下，王爷，那是陛下赏给您做衣裳的，废什么话？本王的王妃脸皮薄，粗不磨脸。管家看了我一眼，眼神复杂，但还是领命去了。我站在原地，傻了，雪蚕丝，那可是千金难求的宝贝，拿来给我这种丑八怪遮丑，这简直是暴怆天物，还不去？顾玉眉头一挑，我转身就跑，眼泪却不争气的掉了下来，这个瞎子好像真的不嫌弃我。平静的日子没过几天，相府来人了。嫡姐明珠带着一大帮仆从，浩浩荡荡的杀到了王府，美其名曰回门探亲，实则是来看笑话的。她在前厅坐着，一身大红色的牡丹烟罗裙，衬得她越发娇艳动人。相比之下，穿着一身素色长裙的我，确实像个烧火丫头。哎呦，妹妹，几日不见，怎么越发见不得人了？明珠抿了一口茶，眼里的鄙夷毫不掩饰。这面纱捂得这么严实，也不怕把王爷熏着。我低头站在一边，双手绞着手帕，这是骨子里的卑微，只要见到他，我就觉得自己是阴沟里的老鼠。姐姐说笑了。谁跟你说笑？听说王爷对你还不错，你也配？他伸出手，想要扯我的面纱，让我看看咱们的第一丑女是不是长出了几分人样。我下意识的往后躲，姐姐，别躲什么，给脸不要脸的东西。他扬起手，一巴掌就要扇下来。我闭上眼，等待着疼痛的降临。然而预想中的疼痛并没有来啊，一声惨叫反而在耳边炸响。我睁开眼，只见明珠跌坐在地上，捂着脚踝疼得冷汗直流，而顾玉正推着轮椅，慢悠悠的从屏风后面出来，手里的一根芒杖刚好收回。这里怎么有条狗挡路？顾玉面无表情的敲了敲地面，本王眼瞎，没伤着这畜生吧？明珠疼的脸都扭曲了，但一看来人是顾玉，立刻变得楚楚可怜。王爷，我是明珠啊，我是特意来看妹妹的。那个名满京城的第一美人，此刻梨花带雨，是个男人都会心软，除了顾玉。明珠她歪了歪头，像是在思索。哦，就是那个据说美若天仙，却嫌弃本王是个瞎子，死活不肯嫁的明家大小姐。明珠脸色一白，王爷误会了，是妹妹她爱慕王爷，非要替嫁，是吗？顾玉滑到我身边，极其自然的拉过我的手。那我还要多谢你了，若不是你拒婚，本王怎么能娶到希儿这么好的王妃？希儿，我浑身一僵，她叫得这么亲热，我差点以为自己听错了。明珠不可置信的瞪大了眼睛，王爷，你是不是被她骗了？她可是全京城最丑的女人，她那张脸能吓死人，是吗？顾玉淡淡一笑，本王虽然瞎，但心不盲。本王闻着希儿身上香得很，不像某些人一股子胡骚味。明珠气得浑身发抖，指着我大骂，明熙，你到底给王爷灌了什么迷魂汤送客？顾玉懒得再废话，侍卫立刻上前，像是拖死狗一样把明珠架了出去。前厅终于清静了，我看着顾玉，心里那个巨大的疑问终于忍不住了。王爷，你刚才是故意的吧？他的芒杖打得太准了，直击脚踝骨，那是钻心的疼。顾玉转过头，那双无神的眼睛看着我。本王刚才那一棍子打的不仅是他的腿，还是相府的脸。怎么，心疼你姐姐了？我摇摇头，不心疼，我是怕他回去告状，父亲会为难王爷。顾玉低低的笑了一声，明熙，你是真傻还是装傻？本王既然敢打，就不怕他告。他说着，手指忽然勾住了我面纱的边缘，我的呼吸一滞。倒是你，他的声音变得有些暗哑。刚才你姐姐说你长得能吓死人。你说，要是本王现在摘了你的面纱，会不会真的被吓死？这一刻，时间仿佛静止了，我的心脏狂跳，几乎要冲破喉咙。他要看吗？这次他是认真的吗？王爷别！我猛地按住面纱，惊恐的后退2步。真的会吓到您的。我声音都在发颤。6岁那年，我第一次偷偷摘下面纱照镜子，镜子里那个五官扭曲的怪物，让我做了整整半年的噩梦。父亲说，那是我的原罪。顾玉脸上的戏谑收敛了几分，眉心微蹙，
过来这次的语气没有调侃，只有命令。我磨磨蹭蹭的挪过去，像个做错事的孩子。蹲下，我乖乖蹲在他膝前，他伸手准确的摸到了我的头顶，掌心温热，轻轻揉了揉，怕什么？他叹了口气，语气里带着无奈，我又看不见。就算看不见，摸也能摸出来的，我小声嘟囔。哦，是吗？他忽然俯身，脸离我极近，鼻尖几乎要碰到我的面纱。那我倒要摸摸，到底有多个手？没等我反应过来，他的手已经滑到了我的脸颊上，不是之前的蜻蜓点水，而是实实在在的触碰。他的指腹粗糙，带着薄茧，顺着我的眉骨划过鼻梁，最后停在我的嘴唇上。隔着薄薄的雪蚕丝面纱，他的手指温度烫得惊人。我大气都不敢出，身体僵硬的像块石头。他在看我的脸，用他的手，额头饱满，眉骨也不突兀。他低声点评，指尖下滑，鼻梁挺翘，不算他，继续下滑，下巴也很小巧。他的手停住了，眉头皱得更紧。明熙，你是不是对丑这个字有什么误解？我愣住了，不，父亲说我骨骼惊奇，五官错位是罗刹转世。呵，顾玉冷笑一声，收回了手。罗刹转世，明相这老匹夫编瞎话的本事倒是见长。他虽然是在骂我爹，但我听着却觉得心里暖暖的。王爷，您不觉得我丑吗？没摸出来。他靠回椅背，恢复了那副慵懒的样子。既然摸不出来，那就不算丑，以后再让我看见你这样唯唯诺诺，本王就打断你的腿。是。我低下头，嘴角却忍不住微微上扬。也许在这个瞎子王爷心里，我真的不算个怪物，这种被人维护的感觉真好，哪怕他是骗我的。接下来的几天，顾玉开始变着法子折腾我，不是让我给他念书，就是让我给他喂饭，还要我给他挑鱼刺。这根刺没挑干净，你是想卡死本王好改嫁吗？这书念得磕磕绊绊，你是结巴吗？这衣服熏的什么香，难闻死了。换掉。我忙得团团转，却并没有觉得累，因为我知道他在教我，他在教我怎么像个正常人一样活着，怎么挺直腰杆说话，怎么不再对自己的一切感到抱歉。直到那天，宫里来了旨意，太后寿宴，宣谕王协王妃进宫贺寿。听到这个消息，我手里的茶杯啪的一声摔在地上，碎了个粉碎。进宫，那意味着我要面对全京城的达官显贵，面对那些曾经把烂菜叶子扔在我脸上的人。更重要的是，我要面对嫡姐和父亲。怎么，怕了？顾玉听见动静，淡定地问道。我不去行不行？我声音带着哭腔。我这种人进宫会给王爷丢脸的。丢脸？顾玉冷笑。本王都不怕丢脸，你怕什么？可是，没有可是。他打断我，语气强硬。去库房挑几件像样的首饰，别给本王省钱。记住了，明熙，进了宫。你就是玉王妃，谁敢给你脸色看，你就给本王打回去。出了事，本王担着。那一刻，看着他那张没什么表情的脸，我突然觉得，哪怕前方是刀山火海，只要站在他身后，我就什么都不怕了。为了进宫，我特意选了一件淡蓝色的长裙，这是顾玉让人给我做的，料子是云锦，穿在身上像云朵一样轻盈。可是，就在出发的前一个时辰，我的裙子被剪烂了。剪得稀碎，像一堆破布条扔在地上，动手的是府里的一个新来的丫鬟，被抓住时，她还在瑟瑟发抖。是大小姐让我干的。她哭着招供，明珠又是她这是想让我穿着破烂进宫，当众出丑。管家气得要打死那个丫鬟，被我拦住了，算了。我看着地上的裙子，心里出奇的平静。这种小把戏我在相府见多了，以前我会哭，会闹，最后换来一顿毒打。但现在我不会了，我是玉王妃，我不能给顾玉丢人。王妃，这可怎么办？离进宫只有半个时辰了，现做也来不及呀。丫鬟红儿急得直跺脚。呜，我拿起地上的剪刀，走到那堆破布前。谁说来不及？既然裙摆烂了，那就不要裙摆；既然袖子破了，那就改成窄袖。我在相府10年，没学会琴棋书画，但缝缝补补的手艺却是练出来了。不到半个时辰，一件全新的衣服出现在众人面前。原本拖沓的长裙被我改成了利落的旗装样式，腰身收紧，袖口竖起，虽然少了几分柔美，却多了一股英气。再配上那块雪蚕丝的面纱，竟然有种说不出的飒爽。当我走到顾玉面前时，他显然愣了一下，虽然看不见，
但他似乎闻到了什么不一样的气息，换衣服了，原来的那件不太合身。我没提被剪坏的事，这种烂事不值得污了他的耳朵。这件不错。他忽然伸手准确地捏了捏我的袖口，利索，适合打人。我忍不住笑了。走吧。他收回手，嘴角微勾，今日这场戏没你可不行。马车一路摇摇晃晃驶向皇宫，我透过车帘缝隙看着外面繁华的街道，手心里全是汗。顾玉的大手忽然附在我的手上，微凉却有力。记住本王的话。他在我耳边低语，你是最美的，别低头，皇冠会掉。虽然我头上只插了一根木簪子，并没有什么皇冠，但那一刻我觉得自己真的像是戴上了王冠的女王。宫宴设在御花园，我们到的时候人已经差不多齐了。当顾玉推着轮椅带着我走进会场时，原本喧闹的御花园瞬间安静下来，无数道目光像箭一样射过来，有好奇，有嘲讽，有幸灾乐祸。我听见有人在窃窃私语，看，那就是明家那个丑八怪，戴着面纱都遮不住那股寒酸气。听说誉王新婚夜被他吓吐了，今天竟然还敢带出来。我下意识的想要低头，手背上一紧，顾玉捏了我一下，力度很大，有些疼。我立刻挺直了腰杆，目视前方。我是誉王妃，我要替他撑起场面。我们被安排在靠前的位置，对面坐着的正是父亲和明珠。明珠今日打扮的花枝招展，一身金缕衣，头戴凤钗，恨不得把所有的珠宝都挂在身上。看到我完好无损的出现，甚至还穿了一身别致的衣裳，他眼里简直要喷出火来。妹妹真是好手段，他阴阳怪气的开口，把衣服剪成这样，是为了博眼球吗？也是，长得丑只能靠这种哗众取宠的方式来吸引注意了。周围传来一阵低笑声，我正要开口反击，顾玉却先说话了。本王倒是觉得希儿这身衣裳比某些人那一身插满鸡毛的装扮要顺眼得多。全场死寂，明珠的脸涨得通红，你说谁是鸡毛，谁应就是谁。顾玉端起酒杯，慢悠悠地抿了一口。王爷，父亲终于坐不住了，黑着脸开口。小女年幼无知，王爷何必跟她计较？年幼无知？顾玉冷笑一声，20岁了还年幼，那明相是不是该给她请个乳母抱着喂奶？噗嗤。有人忍不住笑出了声，父亲气得胡子都在抖，你够了。坐在上首的皇帝终于开口了，今日是太后寿宴，吵吵闹闹成合体统。众人这才齐声，但我知道这只是暴风雨前的宁静。明珠那双恶毒的眼睛一直死死盯着我脸上的面纱，她一定在想办法让我在大庭广众之下露出那张吓死人的脸。酒过三巡，歌舞升平，明珠忽然站了起来，走到大殿中央，盈盈一拜，陛下，太后，臣女听闻妹妹在家时虽不通文墨，却练就了一身绝技。她特意咬中了绝技2字。今日太后大寿，不如让妹妹为大家展示一番，以此助兴。我心里咯噔一下，我有什么绝技？劈柴、喂猪，还是刷马桶？太后似乎来了兴致。哦，誉王妃还有这等本事，哀家倒是好奇。顾玉的手指在桌案上轻轻敲击，这是他不耐烦的征兆。刚要开口回绝，明珠却抢先一步。妹妹，你该不会是不敢吧？她挑衅的看着我，还是说你怕摘下面纱吓坏了太后娘娘？此话一出，全场哗然，所有人都兴奋起来，等着看我这个丑八怪出丑。我深吸一口气，躲是躲不过了。我按住顾玉想要阻止的手，缓缓站起身。既然姐姐盛情难却，那我就献丑了。我走到大殿中央，我不通音律，不会跳舞，但我会一样东西，剑舞，那是顾玉教我的。这几日他在书房练剑，我就在一旁比划，虽然只是皮毛，但用来应付这种场面足够了，借剑一用。我对旁边的侍卫说道。侍卫愣了一下，看向皇帝，皇帝点了点头。我接过长剑，剑身沉重，但我握得很稳，毕竟我的手是握过斧头的。没有乐师伴奏，我自己心里有节奏，那是顾玉教我的剑诀起势，挥剑转身刺出。我的动作并不柔美，甚至带着几分刚猛，衣袂翻飞，剑光凛冽。原本等着看笑话的人群渐渐安静下来，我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忘记了周围的目光，忘记了脸上的面纱，甚至忘记了自己是个丑八怪。我只记得顾玉说过的话，剑由心生，心若无惧，剑自锋利。最后收势，我挽了一个剑花，长剑入鞘，大殿里一片死寂。过了许久，才爆发出雷鸣般的掌声。
太后更是连连点头，好一个英姿飒爽，这才是将门虎妻的风范。我微微喘息，额头上沁出了汗珠，下意识地看向顾玉的方向，虽然他看不见，但他嘴角那抹淡淡的笑意让我知道我做到了。然而就在我准备退场的时候，变故突生，明珠不知何时走到了我身后。妹妹舞得真好，只是这汗水打湿了面纱，多难受啊！她假意上前帮我擦汗，手却猛地抓向我的面纱，不如姐姐帮你摘了吧。她的动作太快，太阴毒，我刚舞完剑，正是力竭之时，根本来不及躲闪，撕拉一声，那块遮羞布被她狠狠地扯了下来，我的脸毫无遮挡地暴露在所有人面前。那一瞬间，时间仿佛静止了，我听到了抽泣声，听到了杯盏落地的声音，但我不敢睁眼。我死死地闭着眼睛，等待着预想中的尖叫、呕吐和谩骂。完了，一切都完了。顾玉会知道我有多丑，他会嫌弃我，他会像其他人一样把我赶走。啊！一声尖叫划破了寂静，但这声音怎么听着像是明珠的。紧接着是顾玉愤怒的咆哮，找死！轮椅翻倒的声音，盲杖破空的声音。我颤抖着睁开眼，只见顾玉竟然站了起来。他踹飞了愣住的明珠，一把将我死死地抱在怀里，用他宽大的袖袍遮住了我的脸。谁准你们看的，都给本王闭眼！他的声音在颤抖，那是极度的恐惧和愤怒。我不明白他为什么这么生气，是因为我太丑，吓到大家了吗？对不起，我在他怀里哭了出来，我不是故意的。我这就走，走什么走？他低头，那双原本无神的眼睛，此刻却亮得惊人，死死地盯着我，里面燃烧着疯狂的火焰。明熙，你是傻子吗？这世上怎么会有你这么美的傻子？美？我愣住了，他在说什么胡话？我透过他的臂弯看向周围，那些人一个个张大了嘴巴，瞪大了眼睛，就连皇帝都惊得站了起来，手中的酒杯洒了一身，那眼神不是厌恶，不是恶心，而是惊艳，甚至是痴迷。天哪，这是什么仙女下凡？这才是天下第一美人吧？明珠跟她比起来，简直就是个村姑。明相是不是瞎了眼？管这叫丑女？议论声如潮水般涌来，我彻底懵了，他们在说什么？我是仙女。顾玉把我的头按回怀里，杀气腾腾地扫视全场。看什么看？再看，把你们眼珠子挖出来。然后他做了一个让所有人都没想到的举动，他竟然当众吻了下来，当着皇帝、太后、文武百官的面，狠狠地吻住了我，像是要向全世界宣示主权。这是本王的王妃，谁敢觊觎，本王灭他九族。那一场寿宴最后变成了一场闹剧，或者说是一场神话的诞生。玉王妃摘下面纱，容颜倾国倾城，惊艳了整个大周朝。而那位传说中瞎了眼的玉王，不仅没瞎，还为了护妻当众暴走，打伤了相府千金。坐在回府的马车上，我整个人还是懵的。顾玉黑着脸，一言不发地帮我把面纱重新戴好，动作粗鲁，却带着一丝慌乱。王爷，你的眼睛？我看着他那双亮若星辰的眸子，结结巴巴地问，装的。他没好气地回了一句，敌国有奸细随我回了京城，我装瞎就是为了骗他露出破绽。那你刚才装不下去了？他瞪了我一眼，咬牙切齿。那帮混蛋看你的眼神恨不得把你吞了。我再装瞎，老婆都没了。我脸上一红，可是他们为什么说我美？我不解地摸着自己的脸，我明明很丑啊。父亲说，别跟我提那个老混蛋。顾玉打断我，从今天起，相府的人你一个都不许见。为什么？因为他们都是一群骗子，一群嫉妒心发狂的疯子。顾玉猛地抓住我的肩膀，把我拉到面前。明熙，你给我听好了，你不是丑女，你是这个世界上最美的女人。他们说你丑，是因为他们怕你的美貌盖过明珠，怕你抢了他的风头，所以他们从小就给你灌输你丑的念头，给你用变形的铜镜，甚至你出嫁前，给你吃了改变容貌的毒药。幸好第一眼我就看出你中了毒，暗中帮你清除了毒素，你早已恢复了原本容貌。我听得目瞪口呆，这怎么可能？可是回想起刚才众人惊艳的目光，回想起顾玉眼中的痴迷，难道我真的被骗了10几年？不信。顾玉从怀里掏出一面精致的小铜镜，递给我，自己看。我颤抖着手接过铜镜，深吸一口气，缓缓举到面前。镜子里映出一张脸，肤如凝脂，眉如远黛，眸含秋水，唇若点珠。
这是我。我不可置信地摸了摸自己的脸，镜子里的人也摸了摸脸，没有歪斜的五官，没有粗糙的皮肤，只有一张美得让人窒息的脸庞。眼泪夺眶而出，骗子，都是骗子。我哭得撕心裂肺。原来我活在谎言里这么多年，原来我受的那些苦，遭的那些罪，都是因为我太美了。这简直是天大的笑话。顾玉叹了口气，把我揽入怀中，哭吧，哭出来就好了。哭完了，本王带你去报仇。相府倒台了，在誉王的雷霆手段下，明相贪污受贿、卖官爵的罪证被一一揭发，而明珠因为在御前失仪，又被查出毒害庶妹，被贬为庶民，流放3000里。抄家那天，顾玉特意带我去了，相府一片狼藉。昔日高高在上的父亲，此刻带着枷锁，跪在地上，狼狈不堪。看到我，他眼里闪过一丝惊艳，随即变成了怨毒。孽障，你害我明家至此，早知道当初就该掐死你。他嘶吼着。我居高临下的看着他，父亲，您确实错了。我淡淡的开口。您最大的错误，不是没掐死我，而是您错把珍珠当榆木，错把毒蛇当珍宝。顾玉站在我身边，冷冷的瞥了明相一眼。拖下去，至于明珠。顾玉转头看向角落里那个披头散发的疯女人。明珠已经疯了，她接受不了我比她美的事实，整日对着镜子划烂自己的脸，嘴里喊着我是第一美人。让她活着吧。我说，让她看着她最瞧不起的丑八怪是如何活得比她精彩1000倍万倍，这才是对她最大的惩罚。一切尘埃落定。王府的书房里，我正对着那面顾玉送我的大落地镜梳妆，镜子里的人明艳动人，眼角眉梢都带着幸福的笑意，还在看。一双手从身后环住了我的腰，顾玉把下巴搁在我的肩膀上，看着镜子里的我们，看不够。我笑着说，看了10几年假镜子，现在要把以前亏欠的都补回来。顾玉轻笑一声，吻了吻我的耳垂，那本王是不是也该把以前亏欠的洞房花烛夜补回来？我脸上一热，大白天的，说什么呢？谁规定大白天不能洞房？他一把将我抱起，向内室走去。王爷，你还要不要脸？不要了，我有王妃这张脸就够了。他将我放在床上，栖身而上，那双曾经瞎过的眼睛，此刻盛满了深情，倒映着我绯红的脸庞。明熙，把面纱摘了吧，早就摘了啊。我说的是，他指了指我的心，这里的那层纱。我笑了，伸手勾住他的脖子，主动吻了上去。早就被你摘掉了，我的瞎子王爷。窗外阳光正好，这一次我终于看清了自己，也看清了爱人的模样，再也不需要躲在面纱之后，因为我本来就是这世间最美的风景。